大家好，欢迎来到脑包生活。我今天呢，想要来挑战三碗的红豆汤，不知道会不会成功。那我今天准备的材料有这个红豆一杯，然后糖半杯，还有水五杯。那第一个动作呢，当然就是把红豆洗一洗了。这个秘密武器，动锅，动锅出来了，然后把红豆一杯的红豆倒进去，这里是五杯的水，糖丢进来。盖盖子，我们把它切到慢炖，我预计7个小时之后它会效果如何。红豆汤哦，很滚耶，米米7个小时之后的红豆汤状态是这样，画面不掉，应该是这样，看我这一次的实验有没有成功。成功。那我们现在来看锅子里面还有多少料。没了，锅子里面多少料。这次的实验算成功了，讲啊。所以呢，如果你们想只有煮3碗红豆汤，可以用我这个方法来试看看，然后又省事又不麻烦。如果你喜欢我们今天的影片，欢迎按赞、订阅、分享哦，拜拜。